大家好，我是陈林。很多朋友啊，在家里听音响的时候呢，就会发现，我的音响在没有播音乐的时候，怎么自己会有声音呢？那这种东西呢，其实很简单，它通常就是杂讯。当然我们要撇除一些特殊的状况，比如说如果你的后级坏掉的话，喇叭呢会发出而且是非常大声的声音，那个就是机器坏掉。但是呢，如果它就是一个小声的声音，然后尤其在夜深人静的时候特别大声，那个呢通常就是音响的杂讯。那但是呢，音响里面的机器那么多，要怎么去判断是不是杂讯，跟是不是有东西坏掉呢？很简单哦，我们今天呢就一步一步来。从这个喇叭开始，一步一步检查回去。首先呢，今天呢，在一个夜深人静的 moment 的时候，你忽然间发现你的喇叭呢，在音乐跟音乐之间，没有音乐的时候会发出杂音。什么样的杂音呢？几种，嘎通常就是这样的声音。那这个声音呢，你从这个不同的单体听到会不一样。比如说呢，高音单体通常会听到像是有人讲话的声音。稀稀碎碎的声音不要害怕。其实呢，有些地方尤其是比如说像台北的中正区台北中正区有电台，然后呢又加上呢，如果你用的是真空管扩拉机，它的抗干扰的能力没有那么强，其实高音单体你真的会听到人讲话的声音那个人讲话的声音其实是电台的声音，不要害怕那这个事情为什么我们知道？因为呢，其实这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以前台北的那个音响展曾经办在喜来登在我大学的时候办在喜来登，就是善导市的那一间饭店，有成员的那一间。结果呢，办了一次之后，后来就没再办了。据说呢，就是因为那里会收到收音机的声音，然后呢又加上那个喜来登的窗户不是很好，所以会这样的声音，所以呢，后来就没有再办在那边我不知道别人是怎么想，但是呢，那个时候我跟我工作的音响店在那个喜来登呢，确实是这样，所以我们音乐都要放很大声，因为只要一小声，听蔡琴的机遇的时候呢，人生的机遇稍纵即逝，你就会听到里面出现，好像那个时候我记得忘记什么电台，反正就是中正区的一个电台的声音然后就一直听到，超好笑的。但是呢，现在电台比较少了，所以这种情况比较少，你通常会听到就是嘘的声音，然后呢，中音呢就是然后在这个低音单体呢就是这样的声音所以这个杂讯的3种声音，没想到居然还有不同的声音。那这个怎么判断它是不是机器坏掉呢？很简单，你坐在你的位置上也可以听到，而且是大声的听到，像是在听音乐一样，那就毫无疑问是机器坏掉。你还可以再增加一个判断的方式，就是在你开启你的后级的或者是你的综合扩拉机的时候，这个单体呢是不是会往回缩或往外凸，然后就不动了？如果它会就往回缩，然后或往外凸反正往内缩或往外凸是同一件事情啦。反正就是它维持一个动作就不再动了。那你的扩大机100%坏掉了它有直流输出才会发生这种事情。那我会建议你立刻把后级关掉，因为像它这样子凸久了扩大机不会坏了，因为扩大机它就已经坏了嘛，它还能坏到哪里去了？所以呢，你的喇叭音圈会烧掉。所以呢，如果你发现你的单体呢一开机之后它就维持在一个就是拖在说维持在那里就不动了的话呢，就赶快关掉后级，把扩拉机送修那如果说你只是开机的瞬间会动一下那是无所谓的。那有时候是开机的瞬间有这个电流出来，那它动一下之后就没有了，那是无所谓的那这个事情就是要提醒你，因为并不是每家的扩大机呢都像 Accuface 或 Burmester 或这个 MBL 这样子呢，它有做保护你开机之后它要全部检测完才会输出。有些机器呢一开机就输出，比如说 PassLab。PassLab 呢一开机它是不会跳继电器的，开机之后它就输出了。那所以有的时候呢，那 PassLab 呢你一开机你就会发现立刻它就凸出来，那表示你的 Pass 扩拉机要送修了那就是一件麻烦事情。但是呢，如果说你听的这个声音并没有大声到你坐在你不能说有的人听力敏感然后听力很好会听得到，但是呢它没有像你在听音乐那么大声，那基本上就是杂讯
如果我刚刚讲的，如果像听音乐一样大声，就机器坏掉，那直接送修就好了那我们现在的前提呢，就是你听到的声音是你可以听得到，但是极小声，那就是杂讯嘛。那接下来怎么办呢？我们接下来一个一个来调整杂讯呢，你不要去管中高低啦杂讯什么都有可能，所以呢，我们知道它是杂讯就行了。那接下来我们就从后级开始，后级的检查不需要把后级关机啦。你如果喇叭有杂讯，你把后级关机还有杂讯，那就是要拜拜那绝对是要拜拜。但是呢，通常会有杂讯，表示你开后级才会有。这个时候呢，首先呢，建议你这样子，先把后级关掉，然后呢，把讯源拔起来把这个从前级过来的讯号，不管你是前级还是串流前级，反正过来的线全部拔起来。然后呢，你的扩大机上面呢，把所有的线通通都拔掉，只留什么？只留喇叭线跟电源线，这两个东西留着就好了那留着之后呢，你再开机，那你去听看看，90%的系统呢，这样子都不会有杂讯除非你的后级是什么真空管的啦真空管通常比较会有杂讯一点，但如果是像 Acufix 或者是 Burmester、Pulse、MBO 这种晶体机呢，通常开机是不会有杂讯的，单后级的情况下。好，那你现在后级测了，好，没有杂讯了，接下来再把线接回去。那这个时候呢，一定要提醒你，测试千万不要偷懒很多人会说我把前级关掉就好啦，可是呢，它的地线是互通的。它的从机器到这边的接地线是互通的然后它的接地线跟电源的地线也是互通的，所以通常来讲，它不开机是不该会有杂讯过来，但是为了以防万一，为了100%的确定我们都还是会把它拔掉所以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案例。曾经呢，有一位 brother， 他的重低音呢是同时接了环绕扩大机，又接了他的后级。那为什么要这样？是因为他的同一颗重低音呢是要用在他的剧院跟他的两声道那因为 real 的重低音它是可以这样夹，要听的时候拔掉或者切换干嘛的。结果呢，他的系统就是在他的那个环绕扩大机他有没有开，它都有杂讯所以呢，那是一个接地回路的问题。那通常是为了避免去这种事情干扰我们判断，所以我会建议你把线拔掉，不要偷懒，把线拔掉就对了那等到好后级没问题，接下来我们再把前级的线，就是前级到讯源的线，把它接上去接上去，再来下一步就是把讯源上，就是这个前级上的所有讯源的线统统拔掉，只留它的电源线跟它过来到后级的这个讯号线，就留这样，然后再把前级开机，后级开机，然后开了之后，你再听看看有没有杂讯。那通常来讲，目前我所遇到的这样子，通常也还是不会有杂讯，因为最近发现大部分杂讯都是从2个来，第一个讯源，第二个环绕扩大机但是呢，没关系，我们先这样，你开了之后，好，没有杂讯，那我们再继续下去如果你说这个时候就有杂讯了怎么办？2个方法，第一个呢，你的前级的插头，就是那个电源线，拿去插别的地方。看看会不会就没杂讯，有的时候这样就没杂讯了，因为有的时候是刚好那个回路上有其他会产生杂讯的东西。可是呢，如果你换了好多地方都发现都还是有杂讯，那有可能你家有一个东西一直在放杂讯出来。我会建议你开始把家里的家电都拔掉通常我之前遇过啦拔家电会解决杂讯的通常是2个东西，第一个是电脑，然后第二个是冰箱。那这个时候就是看你要换电脑还是换冰箱了这个没有办法解决了这有的时候你用那个隔离变压器，不知道为什么就还是会有杂讯，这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所以呢，什么接地盒、什么隔离变压器，这些都有机会可以解决，但是不是100%比如说就沙龙来讲，沙龙的那个数位那边环绕扩大机那边是有用隔离的。可是呢，那边就还是会有杂讯不知道为什么。所以呢，这是一件很神秘的事情但是呢，总而言之，这都是跟电有关，那不是什么玄学啦不会说你在这里放一个水晶，它就没有杂讯，它不可能的代志。所以呢，家里的电你就是慢慢检查我遇过一个最离谱的事情，他们家的杂讯来自它的延长线。现在延长线不是有很多功能吗？延长线有什么插电可以充电有 USB 充电还有延长线有那个滤波结果呢，他家检查一遍之后呢，什么都拔过了，他家的那一套系统怎么样都是有杂讯，结果最后他把那个延长线拔起来，
他家就没杂讯了，就没有那个稀稀碎碎的声音，所以他把那个延长线给扔了，超生气的。所以呢，这种事情慢慢检查哈。那我们前级到后级这边检查好了，接下来就是再把讯源再接上去。那讯源哈，这个时候就有趣了，为什么呢？以这个 Altair G2.1 来讲呢，其实你会接在它身上的东西是超乎你想象的多了。为什么呢？你这上面会至少会插2样东西，第一个电源线，第二个讯号线，讯号线要去前级嘛。但是呢，通常你可能还会在上面插，比如说 USB， 就会插到你的电脑，然后插网路线，插到你的 router， 或插 再插一个 USB， 就会插到你的那个随身碟。所以呢，这些东西也都要一个一个测哦。有些人的杂讯其实是来自电脑，我曾经遇过呢，他的 Altair G1.1 怎么样都有杂讯。那我们是认为是不可能啊，因为 Altair G1.1 它其实是一个设计非常严谨的机器，现在的串流机大部分都很严谨的。怎么可能会有杂讯呢？结果后来呢，研究到后来发现是他的电脑，他只要把电脑到这个 Altair 的那个 USB 啊拔起来就没有杂讯了，所以后来就换电脑，就换 Mac 就比较没有杂讯了。所以呢，都这样检查完那全部都检查完之后呢，其实啊，我必须讲，现在的2声道呢，通常都比较严谨的，所以2声道会有杂讯，而且大到你会听到的程度是比较少。但是呢，有的时候你这全部都检查了，奇怪，每一样都没有杂讯啊，到底杂讯哪里来？最近发现最常见的，除了刚刚讲的古怪的电器之外，最常见的是环绕扣拉机那另外还有一个东西就是第4台第4台这个问题呢，我非常有趣，我之前在影片里面讲，还被人家骂，就是说第4台怎么可能比较烂？但我必须还是要提醒你，通常第4台用的机器都是比较，我们不要讲人家烂。都是比较平价的机器你想想看，你的第4台1个月才付多少钱而已，他还要送你那个机器呢？你去申请 Netflix， 1个月付300-400块给 Netflix， 他有送 Apple TV 给你吗？没有。但是你办那个第4台，人家就付机器给你，所以他不可能付太好的机器给你，所以他会有杂讯是正常。那比较简单的方法就不要看第4台就好了。如果你非看不可的话，就是用光纤吧。但是呢，环绕扩拉机本身会带有杂讯这件事情呢，其实是一直都存在，而且很多时候你根本不知道它从哪里来。所以呢，在检查这个环绕扩拉机的杂讯的时候，还是一样，就是把所有东西都拔掉。之前有位 brother 他家有一个 Chromecast， 然后他的杂讯就来自那 Chromecast， 所以他就把 Chromecast 拔起来之后，他家杂讯就没了。他找好久，结果压根没想到，居然是来自 Google 的产品，然后有这么强的杂讯。所以呢，简单说啦，老话一句，你要检查这些东西，就是一样一样拔掉，一样一样再插回去，就这样，就这么简单。但是呢，这是一个麻烦的过程所以呢，我只能说啦，我还是希望大家家里都不要有杂讯。但是呢，如果今天你真的靠近这喇叭怎么样，就是听到杂讯的时候，就只能用我刚说的方式，一样一样的拔，一样一样的插。最后呢，终有一天你会发现你家终于得到很安静的声音了，就是这样。那先前有人问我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为什么半夜的音响都比较好听？大家觉得为什么？很多人说是心理作用，因为晚上比较安静心情比较放松。其实答案都不是。你去准备一个3用电表量量看就知道了。因为晚上的时候比较少用家电，晚上电压会比较高。以我家来说，或以沙龙来说，白天的时候呢，通常电压落在112左右，可是呢，到了晚上呢，它的电压会落在117，所以呢，晚上其实又多了5伏特了。那这样整体听起来声音的动态力道音场都会好很多很多。可是呢，你会发现很多时候到晚上的时候，你反而会听到一些奇怪的杂讯。为什么呢？之前检查了一下，我发现呢，有很多原因是因为抽水马达都在晚上运作。白天运作呢会影响使用或怎样吧，但总而言之，就很多时候都是晚上抽水马达开始运作，音响就开始出现怪声。这个时候你就去把抽水马达关掉吧，等要睡的时候再开起来，就是这样啦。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其实杂讯这是一个难题，但是呢，其实市面上还是有很多东西可以处理的比如说像那 Strong Tank 那200多万的电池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一劳永逸。但是呢，那就200多万。那还有一些隔离变压器什么的，那都是一个很好的选择，或接地盒都是很好的选择。但是呢，就简单讲啦，你要买音响设备，你不可能说我买一套200万的音响，然后用一个100块的隔离变压器，也不可能
哦。所以呢，怎么搭配，用在什么地方，这个我们之后再聊。今天就聊到这里啦，那我们就下次见，拜拜。